第3章貓與洗衣機。我們在此不妨作一個大膽的猜想，任何有生命的物體在一定程度上都具有反脆弱性。當然，反過來說並不成立，有反脆弱性的物體並不一定都有生命。生命的奧秘似乎就在於這種強韌性。自然界，或者說生物界，通常同時具備反脆弱性與脆弱性，這取決於變異源以及變異範圍的不同。拿人類來說，人體可以從壓力源的刺激中受益，變得更為強壯，但以一定程度為限。比如，如果定期給骨骼施以一定的壓力，則有益於骨密度的上升。這一機制被命名為沃爾夫定律，源自1892年德國一位外科醫生寫的相關文章。但是諸如盤子、汽車或其他非生物體則不具備這種特徵，也就是說，它們可能很強韌，但並不具備內在的反脆弱性。非生物體，也就是沒有生命力的物體，在壓力下往往會衰竭或者折損，鮮有例外。我見過的一次例外，是在2011年一位名為布倫特·卡里的研究生寫的一份試驗報告中。他的報告闡述了碳毫微管綜合材料在某種排列方式下將產生合成材料原本所沒有的自我強化反應。這種反應與生物體結構中出現的內在自我強化反應類似。這項實驗跨越了生物體與非生物體之間的界限，因為它有助於開發適應力更強的承重材料。我們可以將這一區別視為生物體與非生物體之間的界限。人造物品只有提高反脆弱性才能用作生物組織，這本身就已經彰顯了有機體與機械體之間的區別。你的房子、你的食品加工機、你的電腦桌，最後都會壞掉，而不會自我修復。它們可能會隨着時間的積澱看上去更有品位，比如手工藝品，就好像你的牛仔褲越穿反倒越時髦一樣，但最終它們都難逃時間的摧殘，即使最堅固的材料最後也將破敗不堪。你的牛仔褲穿破後可能看上去更時髦、更別致了，但是其材質並未變得更加結實，也不能自我修復。讓我們想象一下，會不會有一種隨時間的流逝越用越結實，還能自我修復和自我改良的材料呢？人類雖能自我修復，但最終也難逃死亡的厄運。順利的話，能將基因、書籍或其他資訊留於後世。當然，這一切都另當別論。但是，衰老現象一直被人誤讀，對衰老的解釋充斥着精神上的歧視和邏輯上的謬誤。我們曾觀察過老年人和他們衰老的過程，因此我們將衰老視為肌肉的鬆弛、骨骼的變弱、智力的退化。開始懂得欣賞弗蘭克·辛納屈的音樂也是衰老的標誌之一。此外，還有其他種種退化跡象，但是這些無法自我修復的現象在很大程度上是功能失調造成的，不是由於壓力太大，就是由於恢復的時間太短。我所說的功能失調是指一個人的功能與環境隨機性的結構，用更專業的話來說，就是它的分布或統計學特徵之間的錯配。我們所說的衰老是功能失調和老化的結合，但看上去這兩者是可以區分開的。
老化可能無法避免，但也是不應該避免的，否則將與生命的邏輯相悖。這一點我們將在下一章詳述。但是，功能失調是可以避免的。衰老在很大程度上源自對舒適生活的誤解，是一種文明病，一心想越活越長壽，可是不知為什麼卻越來越多病。在自然的環境下，人們會死，但是不會衰老，或者衰老的時間很短。比如，現代人的血壓指標一般會隨着年齡的增長而惡化，但是在狩獵採集者的身上都看不到這個現象，除了他們終老前的一小段時間。現代人那種人為的衰老，正是壓抑了生命內在的反脆弱性的結果。複雜系統對有機體、機械體二元論的認識有助於我們培養一種直覺，以區分上述這兩種不同現象之間的區別，但是我們還可以做得更好。許多事物，比如社會、經濟活動和市場活動，以及文化行為顯然是人為的，但卻能夠自主地發展，形成一種自我組織的機制。嚴格說來，它們未必是生物組織，但它們與生物體卻有着某種程度的相似，也就是說，它們能夠繁衍和複製，只要想想謠言、觀點、技術和企業就知道了。它們更接近於貓，而非洗衣機，但往往卻被人們誤歸為後一種類別。據此，我們可以將有機體、機械體之間的區別推而廣之，更有效的是，可以用於區別非複雜系統和複雜系統。能夠做出簡單反應的人造機械或工程裝置固然不簡單，但還稱不上複雜，因為其內部各部分的相互關聯度還不夠高。你按下按鈕，比如說，按下電燈開關，燈就亮了，這是一個確切的結果，沒有模棱兩可的可能，即使到了俄羅斯也是一樣。但是在一個複雜的系統內，各部分之間的相互關聯度卻非常重要。你需要從生態學的角度來考慮，如果你消滅了某種動物，那麼你就打亂了食物鏈，捕食者將被餓死，而被捕食者的數量則會泛濫，導致生態系統陷入困境，並引發一連串的副作用。在迦南人、腓尼基人、羅馬人，以及後來住在黎巴嫩山上的居民的殺戮之下，當地的獅子滅絕了，導致山羊過度繁殖。這些羊啃噬樹根，使得山區樹木大規模消失。這個結果是人們沒有預料到的。同樣的，如果你關閉了紐約的一家銀行，那麼將會在從冰島到蒙古的廣大區域內引發劇烈的連鎖反應。在這個複雜的世界裏，因的概念總是非常模糊的。要麼幾乎不可能確認，要麼無法真正界定。我們曾說我們完全可以忽略報紙上對各類事件原因的剖析，這裏又提供了一個佐證。壓力源積信息，因此這些複雜系統各部分的關聯如蛛網交織的核心就是它們通過壓力源或者借助壓力源向其組成部分傳遞資訊。你的身體之所以能夠獲知有關周圍環境的資訊，並非源自你的邏輯機制、智慧、推理能力或計算能力，而是源自壓力，並通過你的荷爾蒙或者我們尚未發現的其他資訊傳導機制向你傳遞的。正如我們所見，如果你短期
受僱於鋼琴搬運公司，你的骨頭在重力之下會變得越發強韌。如果你在接下來的耶誕節假期去零重力的空間站度假或花了很多時間騎自行車，那麼你的骨頭就會變得脆弱。很少有人知道這件事。如果整個夏天你都在蘇聯式的合作農場勞動，那麼你的手掌一定會起繭。你的皮膚顏色在冬天會變白，夏天會曬黑，特別是生活在地中海地區。但如果你是愛爾蘭人或非洲人，或生活在其他四季變化不明顯的地區的人，那麼你的膚色變化就不會太大。此外，錯誤及其後果也是一種資訊。對小孩子來說，疼痛是唯一的風險管理資訊，因為他們的邏輯推理能力尚不完善。複雜系統的運轉完全倚仗資訊。傳遞周圍資訊的管道有很多，往往不是眼睛所能發現的。這就是我們所說的因果隱蔽性。我們很難看到從原因到結果的明確指向，這讓許多傳統的分析方法與標準化邏輯完全失效。正如我所說的，具體事件的可預測性是很低的，因為存在這種因果隱蔽性。不僅如此，由於因果的這種非線性關係，人們往往需要比常規系統更高的透明度來洞察因果，但可惜，一切都隱藏在不透明的狀態中。讓我們再來談談骨骼的問題。我對骨骼非常感興趣。下面，我將要討論的觀點旨在說明，我們更應該通過提重物而非使用健身器來強健骨骼。我對骨骼的熱衷始於哥拉爾德卡森提及其同事在2003年《自然》雜誌上發表的一篇論文。傳統理論認為，衰老導致骨骼老化，骨密度下降，變得更加脆弱，就好像荷爾蒙只有單向的傳導關係。女性在絕經期容易患上骨質疏鬆症。正如卡森提與其他致力於此類研究的專家所言，反之亦然，骨密度的下降和骨骼健康狀況的惡化也會導致衰老和糖尿病。男性則會喪失生育能力和性功能。我們不能割裂複雜系統中的任一因果關係。此外，有關骨骼的故事以及對相互關聯性的誤解反映出缺乏壓力。壓力在此是指讓骨骼負重，可能導致衰老。一個極需壓力的反脆弱性系統，如果長期缺乏壓力源，反而會變得更加脆弱。關於這一點，我們將在第2卷中講述。萊尼的練習法，也就是我在上一章中所觀察並盡力模仿的方法，似乎不僅關乎肌肉強化，還關乎骨骼強化。他對這一機制並不了解，但卻根據啟發法發現，承受壓力對他的系統起到了一定的積極作用。圖3，一中的女人正是因為一生都在頭頂水罐勞作，因此有着非常健康的身體和優美的體態。反脆弱性的產生是有條件的。壓力源的刺激頻率非常重要。人類在急性刺激下會比在慢性刺激下表現得更出色，尤其是在急性刺激後給予較長的恢復期，這將使得這些壓力源成為資訊的傳導管道。比如，看到一條蛇從我的鍵盤中爬出來，或者一個吸血鬼進入我的房間，都會對我產生強烈的情緒衝擊。隨後，我當然需要足夠長的舒緩期，伴着金菊茶和巴洛克式的音樂，
來重新控制自己的情緒，這會對我的健康有利。當然，前提是我經歷了一番艱苦的甚至英雄式的激戰後，戰勝了蛇或吸血鬼，還能在我親手擊斃的襲擊者身邊拍一張照片留念。這樣的壓力源肯定比一個溫和但連續不斷的壓力源有益，後者大多是讓你在生活中感到壓抑的東西，包括按揭貸款、稅務問題、因拖欠報稅而產生的內疚、考試壓力、瑣碎事務、電子郵件回覆、填寫表格、每天上下班通勤等等。換句話說，這是文明帶來的壓力。事實上，神經生物學家表明，第一種類型的壓力源是必要的，而第二種類型的壓力源對人的健康卻是有害的。要想知道不給人以恢復時間的低水準壓力源的害處，只要看看所謂的中國水刑，水滴連續滴在你頭上的同一位置，而不給你任何喘息的機會。事實上，克拉克勒斯控制九頭蛇怪的方法就是對蛇頭被砍下後的脖頸傷口進行灼燒，阻礙蛇頭的再生，從而抑制了反脆弱性發揮作用。換句話說，針對兒童的犯罪，我們不僅厭惡壓力，也不理解壓力，殊不知，徹底消除波動和變化只會危害生命、生活、科學和智慧。每當我想到美國高中年齡段以上的人口中有1/10的人在服用某種抗抑鬱藥，如百憂解，我就會感到萬分憤怒和沮喪。確實，當你經歷情緒波動的時候，你還得找出理由解釋為何不服用某些藥物。當然，在嚴重的病理情況下，你確實需要服藥，但我的情緒、悲傷、突如其來的焦慮，實際上是智慧的第二來源，甚至是第一來源。天一下雨我就變得倦怠無力，隨着雨點開始敲擊窗戶，奏出魏爾倫筆下秋天的哽咽時，我就更容易陷入冥想，寫作速度越來越慢。有時，我會陷入詩意的憂鬱狀態，用葡萄牙語說就是掃地，或者土耳其語僥倖，源自阿拉伯語中表示悲傷的單詞。而其他日子裏，我則更積極，更有活力。我會少寫作，多走路，做其他事情，與研究人員爭論，回復電子郵件，在黑板上畫圖表。我是不是也該變成毫無情緒困擾的蔬菜或快樂的白痴？如果20世紀就有百憂解，那麼波德萊爾的脾氣、埃德加·愛倫坡的情緒、西維亞、普拉斯的詩，以及許多其他詩人的悲嘆，所有這些有靈魂的東西，都將了無聲息。如果大型製藥公司能夠消除季節的變換，他們可能就會這樣做，當然，目的是為了利潤。還有另外一種危險，除了傷害孩子，我們還會危害社會和我們的未來。旨在減少兒童生命中的變化和波動的舉措，卻也會降低我們這個所謂的偉大的全球化社會中的多元性和差異性。受到翻譯的懲罰壓力源的另一個被遺忘的特徵隱藏在語言習得中。我從沒見過有人是通過教科書，從語法開始學講母語的，並接受雙季度考試的測試，系統地將單詞嵌入所學的語法規則中。
你學習一種語言的最佳方式應該是在一個多少有些緊張壓力的情況下，特別是在表達某些迫切需求的情況下，比如在熱帶地區享用晚餐後產生內急時，借助於困境，從反覆的錯誤中進行學習。我們學習新單詞並不需要死記硬背，而是利用另一種方式與人溝通，不得不揣測他人心思，而暫時把害怕犯錯誤的心理放在一邊。但是，成功、財富和科技卻使得這種習得模式愈加難以推行。幾年前，當我還寂寂無名時，國外的會議組織者根本不會給我分配能在臉譜 Facebook 上用英語討好人的旅行助理，所以我被迫學會自己照顧自己。就這樣，我靠着用手比劃和不斷的試錯，就像孩子那樣，學會了外國詞彙，不靠設備，不靠字典，什麼都沒有。而現在，我享受的特權和舒適服務，我確實無法抗拒這些舒適的服務，卻令我遭到了懲罰。這個懲罰就是一個能說流利英語的人，舉着一塊把我的名字拼錯的牌子，在機場迎接我，沒有壓力，沒有歧義，不用使用任何從醜陋的教科書上接觸到的俄語、土耳其語、克羅埃西亞語或波蘭語。更糟糕的是，這個人虛情假意、油滑味，這種低三下四的囉嗦比時差還令我頭痛。然而，學習一門語言的最好辦法可能就是在國外被囚禁一段時間。我的朋友查德·加西亞由於一種無中生有的疾病而被迫在莫斯科的一家醫院隔離區待了一段時間，由此提高了他的俄語水準。這是一種狡猾的醫療綁架，在蘇聯統治結束後的混亂時期，醫院通過強迫旅客住院來敲詐他們，除非他們支付了大筆金錢來銷毀他們的病史記錄。查德原本只能勉強說幾句俄語，在關押期間被迫苦讀托爾斯泰的著作，因而學到了不少俄語詞彙。觀光化。我的朋友查德從混亂中受益，而這種混亂由於現代病觀光化的出現而日益罕見。這就是我認為現代生活將人視為洗衣機的一個佐證，好像人只能按照詳細的用戶手冊做出機械的反應。我們用系統性的方法清除事物的不確定性和隨機性，以便在最細節的層面確保高度的可預測性。其目的就是為了舒適性、便利性和效率。遊客與冒險家或漫遊者的關係，就像觀光化與生活的關係一樣，它包括將各類活動，而不僅僅是旅遊，轉換為演員的腳本一般。我們將看到觀光化是如何通過吸盡最後一點不確定性而閹割了喜歡不確定性的系統和生物體，同時還給他們以獲益的錯覺。須對此負責的包括教育體系、撥款給有目的的科學研究、法國的中學畢業會考、健身器材等。此外，還有電子日曆。但更糟糕的觀光化是，我們現代人的生活要受到諸多條條框框的約束，即使在我們的休閒時間，週五晚上看歌劇，某個晚上參加約定好的聚會，預定的活動，預訂的笑聲。再次嘆息，我們住在金色的監獄裏。這一目標驅動，
仍態度深深地傷害了內在的自我。對機遇的秘密渴望，這讓我們看到了隨機性的本質。如果你不是一台洗衣機或一座布谷鳥鐘，換句話說，如果你還活着，你的內心深處就會喜歡一定程度的隨機性和混亂。隨機性會給人以一種浮想聯翩的感覺。我們喜歡溫和的，以及高度文明的博弈世界，從博彩體育到下一次拉斯維加斯之行中，屏住呼吸擲骰子。我自己在寫這些段落時，也盡量避免受控於一個精確的和明確的計劃，而是喜歡從未知的內心深處吸取靈感，寫出讓自己感到驚喜的文字。寫作的價值就在於它能給予我們一種冒險的刺激感，這就是為什麼我喜歡寫書而不喜歡寫專欄。即使撇開庸俗的編輯不談，寫專欄也足以讓我厭煩得要死。而且，值得注意的是，如果作者的寫作過程極其無聊，那麼他寫出來的作品一定也會讓讀者感覺極其無聊。如果我能預測我未來每一天的軌跡，那麼我會感覺自己身體的一部分已經死了。此外，隨機性是真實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在我們先祖的棲息地，人類會受到自然環境的刺激，恐懼、飢餓、慾望等最原始的感受會激勵我們探索並適應周圍的環境。想想看，如果一個啼哭的孩子被壓在了車下，你可能不假思索地就會將汽車抬起來，或者如果你看到一頭野獸穿過了公路，你也會立即撒開腿拼命逃跑。拿這些對比一下，你按預定計劃下午6點去健身房，再被私人教練折騰一番後感到的那種沉重和勞累。當然，除非你迫切地需要自己看起來像一個保鏢。再想想，環境的隨機性是多麼容易讓我們少吃一頓飯，僅僅因為食物匱乏，而約束自己執行一個18天的節食計劃卻是那麼困難。世界上有這麼一種人，對他們來說，生活就是某種項目。在與他們交談之後的幾個小時內，你都會感覺很不舒服，生活開始變得像寡淡無味的食物。我是一個尋求刺激的人，我有一個刺激探測器，這似乎與我的無聊探測器很匹配，就好像我們天生配備着一個篩檢程式，天生厭惡無聊。我們先祖的生活中沒有作業，沒有老闆，沒有公務員，沒有學業成績，沒有與院長的談話，沒有從工商管理學碩士 MBA 班上畢業的諮詢顧問，沒有日程表，沒有申請表，沒有去新澤西的旅程，沒有語法難題，也不用與讓你感到厭倦的人說話。生活充滿了隨機的刺激，所有事情，無論好壞，都與工作無關。11. 危險當然有，但你不會感覺無聊，從來不會。最後，存在變動性、隨機性的環境不會將我們置於慢性應激損傷的風險中，這一點與人類設計的任何系統都不同。如果你走在坑洼不平的天然地面上，行走中沒有任何兩步是完全相同的，這與消除了隨機性的健身器械完全不同。它強迫你無休止地重複同樣的運動。
現代生活中充斥着原本可以避免的慢性應激損傷。接下來，讓我們看看進化的過程。大自然才是偉大的反脆弱專家。